这堂课接下来开始喽，我要继续讲哦。我跟你讲，这边都很简单。我接下来这里要介绍sigma的公式。高一下的数学，普遍来讲都会考得比较好。现在教育部规划怎么样？高一上要学连续的东西。同学你看这边，你如果有注意到我们的课程它高一上跟高一下，这教育部它这个规划是，同学你有发现高一上学的东西都是连续的，多项式指数对数它图形都是连续的，有没有？高一下学的都是离散，高一下学什么？数列级数是不是都是一个一个离散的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学排列组合、几率跟统计，全部都是离散的东西哦。好，通常根据我们的经验这种离散的东西学生都掌握的比较好。这种东西都是加减乘除而已，都比较简单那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下昨天讲到 sigma 的性质，对不对？今天要来介绍3个 sigma 的公式。这个公式有人称为自然级数公式，不过它的名称不是很重要。公式有3个，来一个一个写上去哦。第一个 sigma， sigma k 从1到 n， 仔细听哦。来，这边是 k， 你的变数是 k， 把 k 全部加起来 ，k 的范围从1开始到 n 结束。当然，根据我们对 sigma 的了解，同学你知道这个级数把它写出来。它的首项是1嘛，加上第二项是2，一直加到它的最后一项叫做 n。同学，这是一个什么级数？这是一个等差级数嘛。它等差级数的和，其实你在国中的阶段，你对它就掌握的不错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，对不对？1/2的项数乘上首项加末项，所以。其实这个公式你应该国中就背过，叫做1/2的 n 再乘上多少 n 加1。来，请把这个公式写上去，1/2n 乘 n 加1，对吧？这国中照理讲你应该就知道这件事情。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，等差级数的公式嘛，有吧？有这东西嘛，好，那接下来第2个公式是每一个高中生。在这个阶段都要去把它记下来的公式没关系。什么是 n 乘 n 怎么样？来，这里有个问题，是不是？好，我看错了。没有，这是他刚才讲我看错了。他刚讲那样子。好，我举个例子我觉得搭配例子来讲，可能同学会不会掌握的稍微好一点？要写1加 n。好了，我们这边举个例子，比如说1加2加3，一直加到哪里？加到10好了。同学，连续的正整数相加，从1开始加到10。那根据这个公式你的最后一项是10，对不对？带这个公式，所以答案是多少？2/n 就是10，再乘上 n 加1。2/10乘11，就这样子。这个东西国中应该大家都了解嘛。对不对？这是第1个公式。来，接下来第2个公式来，第2个公式，第2个公式就是 sigma， 一样，你的 k 从1开始到 n 结束。来，这里是什么 ？k 平方。来，这是我们的第2个公式 ，k 平方。k 等于1带进去，你会得到它的第一项叫做1的平方，加上2带进去叫做2的平方。再加点，加到它的最后一项 n 带进去叫做 n 的平方。同学，这个结果要背下来。这个结果，来，有没有同学知道它是多少？程度好一点的国中生搞不好有学过。1平方加2平方一直加到 n 平方，我们可以证明它最后的结果分母是多少？6/n 乘上多少 ？n 加1，再乘上2n 加1。来，把这个结果先把它写上去。这是第2个跟 sigma 有关的公式。那这个公式同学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公式要背，这考试会考。那大部分初学这个公式的学生
遇到一个小小的麻烦，就是老师这个公式在背的时候，同学你猜他哪里会背不起来？你猜哦，一个初学者，一个学生，你跟我说，同学，这个下面这个1加到 n 叫2分之 n，n 加1，这个大家都知道对不对？1的平方加到 n 的平方叫6分之 n 乘 n 加1乘 2n 加1，这个6通常学生都不会记错，哦，就把2改成6，通常学生都记得起来。那这个 n 跟 n 加1跟这个结构其实很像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部分也不会记错。大部分的学生哪里会记错呢？2n 加1，好，这个2n 加1，同学你拿一个，我看你拿荧光笔或什么笔哦，把这个2n 加1哦，你把它框起来哦。来，同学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记这个2n 加1？回去念100万遍，2n 加1，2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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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1，就这样，是吧？怎么记？来，其实你可以这样想哦，我提供一个小小的想法。同学，这个2n 加1，如果你观察力不错，你会发现它刚好是怎样？刚好是这个 n 跟 n 加1的什么相加得到的结果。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件事情？对不对？所以其实有一种记忆这个东西的方式，就是同学你把前面2项把它加起来，你就会得到那个2n 加1的结果。因为有些学生一开始在记这个公式的时候，他会记成什么2n减1，或者记成什么 n 加2，都是有可能的，了解吗？好，那其实你可以透过这样一个小小的东西哈，去帮助你做记忆。我们可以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哈，仔细看哦。来 ，example， 1的平方加2的平方加点点点加到10的平方。好，我先教你把这个公式怎么使用，然后我们再来证明这件事情。1的平方加到10的平方，如果我直接带这个公式来 ，n 就是10，对不对？叫做6分之 n 就是10乘上 n 加1叫做11，再乘上2n 加1，你就把10跟11加起来，就是乘上多少？21，6，那你就可以去算这个结果是多少。这样了解这个东西。老师，嗨，那个加1是固定都是加1，如果手项，还是他是看手项？什么意思？就是 n 加1和 2n 加1，它如果手项不是1平方的话，手项如果不是1平方，那它会变成加2。手项如果不是1平方，什么意思？可以说得更清楚一点。像最上面那个公式是项数乘手项加末项。对。下面那个 n 加1是手项加末项，还是固定就是加1？它固定就是加1，它这个东西跟手项末项其实没什么关系。好，它是证明出来的结果。那等一下我会用看看用什么方式证明这件事情，好让同学看一下这个公式其实有3个这1、2对不对？来，同学还有第3个。第3个公式来写上去 ，sigma k 从1到 n， 来 k 的3次方，带进去之后得到第一项叫1的3方，加第二项叫2的3方，一直加，加到它的最后一项叫做 n 的3次方。这个公式经过证明这个公式会长什么样？你知道吗？这个公式会长这样，它是2分之1的 n， 再乘上多少 ？n 加1。来，然后整个的平方，同学你把它写上去外面我看看是不是不要写小括号，我们把括号的形态换一下好，我们换中括号，我换成中括号。那最后这一个公式同学你看其实这个公式也不难背。1的3方加2的3次方，一直加到 n 的3次方，你有没有发现它等于2分之 n 乘 n 加1整个的平方？它其实是把谁平方而已，把第一个结果，对不对？2分之 n 乘 n 加1，把第一个公式把它整个平方，好，就得到第3个公式，它对应的这个结果。那当然我们在旁边可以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，来 example 如果今天问1的3方。加2的3次方，一直加到10的3次方。我们代入这个公式，我们就可以得到
1/2的10，再乘以多少？1，整个的什么东西？完全平方。来，那这里我要跟同学强调一件事情哦，而且这国中你就知道，这个要背。那根据教育部的规定呢，这个不用背。好，他的规定哦，他讲很清楚，他说老师在教的时候要跟学生提醒，这个他国中就会了。然后这个要学生把它记下来，然后要证明给学生看。然后这个东西呢，只要让学生知道有这个东西就好，就是说你只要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有这样的结果，然后你没有背也不会影响。那这样是代表什么意思呢？考试的时候如果要用到这个公式，老师有义务要把这个公式附上去给你们看。好，我们不能强制学生去记这个结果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但是我跟你讲，这个要记哦，因为这个很常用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你说老师这些东西哦，这些公式要怎么证明呢？来，你看这边。这个公式，还有这个公式，我们都可以用数学归纳法来证明。课本都是用数学归纳法。那我现在用另外一种方式来证明第二个公式给你看，你写在你的笔记本上。好，课本都是用数学归纳法证明，我就不要再浪费时间再去写数学归纳法。我用另外一个角度来证明我们今天要同学记的那个第二个公式，来把它写上去1的平方加2的平方，一直加到 n 的平方。来，我现在证明它会等于1/6的 n 乘 n 加1，再乘上它们两个相加的2n加1。我证明这东西给你看这可以怎么证呢？来，我先问同学一件事如果 k 是一个正整数，k 加1的3次方，这个我看今天是27号，27号，27，很博士吗？博士，我问你，k 加1的3次方展开是什么？好，等我一下，我帮你写来 ，k 的3次方，然后呢？加 3k 平方，加上3倍的 k， 再加上1，好，这没有问题吧？好，那现在同学我要做一件事情如果我令 k 等于1把它带进去，来你看k 等于1带进去，这里会得到2的3次方，然后这里会是多少？1的3方，加上3乘上1的平方，再加上3乘以1，再加上1，可以吗？我现在是令 k 等于1把它带进去那接下来我令 k 等于2带进去，那这一项会变成3的3次方。来，3的3次方然后这里变成多少？我令 k 等于2嘛，所以就变2的3方，加上3乘上2的平方，再加3乘以2，再加1。我再写一个令 k 等于3带进去，所以这边会变成4的3次方，然后这里变成3的3方，加上3乘以3的平方，再加3乘以3，再加1，然后点点点，好，我一直去做这件事情，然后最后我令 k 等于 n 带进去，来这边会变成 n 加1的3方。k 等于 n 所以这边变 n 的3次方，加上3倍的 n 平方，再加3倍的 n， 然后最后再怎样？再加1。哇！其实同学证明这个公式的方法其实很多，如果你上网去 Google， 可能可以 Google 出5、6种以上的证明方式那包括数学归纳法都是一种可能的处理方式。所以你知道我写这个东西出来，其实我要做什么事情？我把它相加，我要用累加法。我尽量用同学已经知道的一些工具跟基本概念
去推这个东西给你看。那你加起来会有什么好处啊？同学，你看啊，加起来有什么好处？这里有个2的3方啊，有没有看到？这里有个2的3次方，不见了，对不对？它有个3的3次方嘛，3的3次方是不是没有？啊，4的3方啊，4的3方没有。啊 ，n 的3方，n 的3方是不是没有？你懂我意思吗？累加法就有这个好处。那左边这里剩下谁？左边这里变成 n 加1的几次方？3次方。然后右手边这里哦，这里有一个1的3次方，就是1嘛。这边都有3丢，我们把3提出来。3提出来之后，这里会变成1的平方加2的平方，一直加到哪里 ？n 的平方。哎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男主角，对不对？我们其实今天就是对这个家伙感兴趣。然后右手边这里，我们可以再把3提出来。那把3提出来，其实同学你知道，这里你把3提出来，这里会变成多少？1加2，一直加到哪里？加到 n， 你看到吗？然后最后这里，来，同学这里有很多个1相加，总共有几个1相加？你刚才几个1？n 个1嘛，所以最后再加上一个 n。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？那事实上哦，同学我跟你讲 ，n 加1的3次方，你把它展开，1加到 n 叫2分之 n 乘 n 加1，你再把它乘3倍，然后你把它全部移项过去，再把这个删除过去，去整理，你就可以证明出来，1的平方加2的平方加到 n 的平方，真的会等于它。好，那我现在讲这个东西，你应该是觉得可以接受，因为 k 加1的3次方你会展开嘛？透过一点叠加法的基本概念，其实可以帮助你从另外一个角度去思考这个问题。好，那这个题目你也可以透过数学归纳法去证明，都是可以的。可以吗？那这边要提醒同学一件事哦，同学，这个公式在使用上，初学者一定要注意一件事情。来，拿出你的荧光笔，同学，你把这个 k 等于1圈起来 ，k 等于1圈起来 ，k 等于1把它圈起来。同学，这个公式在使用的时候，后面加一句话，你的 k 一定要从谁开始？一定要从1开始。一定要注意它这个变数哦，它开始的那个范围。好，如果你要使用这个公式，你要注意你的 k 一定要从1开始，一定要注意这件事情。所以从我们的昨天我们讲的sigma的一个基本的性质，加减可以拆开来，系数可以提出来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又介绍了所谓的 sigma 的公式。这3个公式你只要背第2个，第3个你可以不用背。哦，我们考试也不会马上特别去出那个第3个这种题目哦，我相信不会这样考啊，因为教育部有规定。那透过昨天跟今天教的东西，我们能不能来出一个题目啊？来，同学写在你的笔记本上，来这边写一个例子。来，如果要求1乘以 b 加上2乘以3，再加3乘以5，来再加一项4乘以7，再加点点点，加到哪里？加到第15项。好，如果今天我们要算这个东西，我们先把这种最基本的问题处理掉哈。我们接下来之后有机会我再定一些比较深入的考题哈，跟同学做一些讨论。我们先把基本观念把它做好。这个是一个在我们学校考试里面蛮常考的问题的。好，我想这个一个高中生大家都会做这种题目。来，同学你看这边哦。1乘1加2乘3加3乘5加4乘7，当然我假设它这些数字都会具有某一些你很
明显可以看得出来它的规律性哈。然后这边总共有15项，要你把它加起来。那当然，一个没有观念的学生，他可能土法炼钢，慢慢去做。但是我们现在学了 sigma 之后，我们应该要具备一种基本能力哦。来，同学，你先把它写成 sigma， 来，我们的原式。我跟你讲，我要找学生上来写，这是2段式的 sigma， 它总共有15项。来 ，k 从1开始到15结束。来，后面要写什么？这我们不是讲过了吗？来，7号是谁？新龙，你帮我写成这个，对，就直接上来了。就 k 从1到15，它后面要接什么东西？谢谢。好，来，同学你看，没关系，来，同学你看这边哈，来说很开口。首先这样写有什么问题？来，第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同学，我的变数是谁 ？k， 你写 n， 这样就不对。好，你写 n 的话，它那等于6。好，所以第一个它变数不对。那第二个问题是什么呢？我昨天讲过嘛，这种2段式的，你分成前段跟后段来看。同学，它的前段。第一项是1，第二项是2，第三项是3，对不对？是一个等差数列，所以这边应该是谁？这边应该是 k。然后它的后段是谁？后段是1、3、5、7、9，对不对？它的后段也是一个等差数列，但是它的公差是多少？2。所以同学这里应该写什么？应该写一个2k。可是当你 k 等于1带进去的时候，这里是2哦。可是我一开始这里明明就是1，那怎么办才好呢？减一个1。不就好了吗？所以你应该要具备这种基本能力。给你这个级数，你应该要在很短的时间之内把它写成 sigma 的形态。这件事情你能不能做得到？应该可以，对不对？那写成 sigma 的形态之后，接下来这个问题就简单多了。来，同学继续看哦，它是不是接下来就可以写成 sigma k 从1到15，然后我把这个 k 乘进去，这边会变成2倍的 k 平方。再减掉 k， 来，我写这样子，你看得懂吗？我只是把 k 乘到括号里面去嘛。sigma 的运算有一些基本性质，来，同学加减可以怎么样？我昨天讲过，加减可以拆开来，系数可以怎么样提出来嘛？所以呢，根据我们昨天讲的那个性质啊，加减拆开来，系数提出来，这个式子是不是就可以写成2倍的 sigma k 从1到15？k 的平方，再减掉 sigma k 从1到15的 k， 同学你有看到吗？加减是不是拆开来，然后系数这个2可以提到 sigma 的前面去？知道我在写什么，对吗？好，那接下来同学今天教的这个公式就派上用场。来，请看这里，这里是2倍的。来，同学 sigma k 从1到15 k 平方。1的平方加到15的平方是我们第几个公式？第2个公式。来，第2个公式叫做6分之多少？来，加到谁哈？来，加到15，叫做6分之 n 就是15，乘 n 加1就是16。15加16是多少？31，对不对？再减掉，来后面这里1加2加3加到15，所以根据我们第一个公式，2分之15。再乘 n 加1叫做16，那是不是就可以去算它的结果？这是课本的基本观念题。这个答案多少我不知道，你帮我算，因为我就是反正数据随便出嘛，就是你可以帮我算算看答案是多少。你帮我算一下哈。给上会哦。就会考，来，答案算出来多少？那个语义你算多少？我忘了带。带手机。我昨天骑摩托车，不知道是昨天。
包是模范街买2期摩托车啊，买晚餐，然后就看到一个长得很像许奎元的人，应该是许奎元，因为我远远的看，然后是因为天色，我跟他看到许奎元跟一个女生走在一起，但是因为我很想看清楚到底是谁，然后看一下，但是就骑过去了。下次我会停下来仔细再看。我要许奎元是教你多少之类的。来，答案多少？2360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是吗？我不知道，是你算的哦。如果不对吗？如果不对，你要讲哦。好，这是词汇的答案哦，这不是我讲的。来，确定哦，确定哦。来，可以再写一个例题，再一个例题就好哈。如果今天我要问你，好，不要讲话，来，1的平方加3的平方加5的平方，好，13579哈，加7的平方。不要加太多，我加到哪里？加到49的平方。如果今天考试我考这个问题，同学，你知道怎么办？你不要跟我说老师外一样，我把它全部平方再相加，你是疯了吗？对不对？好，就是我们不要做这种土法炼钢的事情。这个东西，同学，我跟你讲，一样的想法，很简单。你有没有那个能力，先把它写成 sigma， 对不对？来，写成 sigma。K 从1开始，注意哦，我的 K 都从1开始。好，那这边我要问同学，大家都有平方，对不对？来，你看这边，大家都有平方，所以这里有个平方，对吧？同学，你是干嘛？这里后面有个平方。来，同学，我问你哦，这里要写什么？你看它里面的数字嘛，13579有没有？所以一次是不是再加2？这边是不是写2K？啊，1带进去，怎么样？减1。但是你唯一要注意的，仔细听哦。初学者这个题目其实最容易犯错的，你猜是哪里？我告诉你，最容易犯错的就是上面这个地方，有很多很高比例的学生，这里会写多少？你知道？19，写19，你记得的共夫。同学，上面是多少？上面是多少？19吗？不是，上面是多少？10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你10带进去的时候，20减1就等于这一项叫19的平方哦。我跟你讲，初学者最容易犯的一个错误就是，他这个会写，他也知道 K 要从1开始，可是这里写19，这个题目你最后算出来的答案就，奇怪，怎么不对？好，初学者最容易错的就是上面这个地方，要注意哈。好，那我想这样就结束了。同学，那接下来你可不可以自己写 sigma K 从1到10，对不对？这个就简单，2K 减1的平方叫做4倍的 K 平方。然后再减掉4倍的 k， 然后再加上1，来加减拆开来，系数提出来，它可以写成4倍的 sigma k 从1到10。啊？你这样拆开才可以算。你不拆开的话，那怎么算？不拆开，难道你要一个一个把它带进去，然后还原成这个样子再算吗？不可以直接把这个带进去。把哪个带进去？就加减拆开来了。带进去 ，n 带19。我只是把它写清楚而已嘛。来，再加上 sigma k 从1到10，然后这边是 1。接下来所有同学抬头看这边，我跟你讲哦，有一些小朋友写这个东西的时候会偷懒，什么情况会被我扣分呢？有些学生会这样写，我跟你讲，他会写4倍的，然后 sigma k 平方，就他上下这个部分都没有写，他就偷懒写个什么 sigma k 平方，然后他就说老师，他每次都要写 k 从1到10，我觉得很麻烦，你应该看得懂我写什么，对不对？我才看不懂，你这样写，我会扣分哦。那你不要偷懒，你在写之前就等于说那个 sigma 就等于 k， 然后再写。不要，这写清楚好不好？一堆偷懒的小鬼来，所以你看，刚才这个算出来是多少？这边是4，来。1加到1平方加到10平方，来代公式叫做1/6的 n 乘 n 加1再乘2n加1，好，这个进去嘛，再减掉4倍的1加2，一直加到10，我们代替一个公式2/n 乘 n 加1。但是你要注意的是最后一个部分，同学最后一个部分，请你告诉我，这个嘛前面是一个常数叫做1，k 从1开始到10。带进去都是固定这个常数嘛，都是固定这个常数，所以同学这里是多少？就是10哦，就10跟1相加嘛，是不是就是10？你最后再算这个答案，其实就
差不多了嘛，好，那答案是多少？其实也不那个是很 n 重要是几项？啊。这个 n 是有几项的？你是说哪个 n？第二个公式的 n。第二个是这个吗？对。可以从1到 n 啊。所以最右边的那个是几项？项的意思哦。要这样讲，这样也不是不行啊。它公式形态就长这样，6个是 n，n 加1 2n 加1。你把习作拿出来哈。我现在我看一下，我们这要5分钟哦，我看能不能尽快把一些你可以马上做的题目把它处理掉。休息啦。哦，你休息。那个还没吃完。快点啊，写完我们就休息啦。来，看到习作第8页，来电脑。哦，真讨厌的，来快点快点。来，习作看到第8页，我们看到第6题。来，第2题给他按2个赞哦。这个题目同学虽然简单，但是考试也常考。来，你现在写一下。这题目我们学校常考了哈，每个高中生都要会。你不要土法炼钢呢，你就1乘1加2乘3加3乘5加点点点加到12乘23的和。而且它对你很好，它中间还把它的第 n 项告诉你是什么。好，那直接带入就好了。好，写成是一个嘛。你先把它写成是一个嘛。好，你自己做做看。第6题。好，自己做一次。那甚至那个第7题哦，你也可以做，只是那个第7题它是加到第 n 项，所以你算出来的结果会跟 n 有关系。好，它只是带那个公式最后去通分去整理而已。好，所以那个第7题其实回去你也可以自己先做做看。好，只是那第7题算出来不是一个数字，因为它是加到第 n 项，所以答案会跟 n 有关系。我们下礼拜1早上的话，应该会先带同学赶快快速的看一下课本，我会用投影片就赶快秀一下，把课本的东西赶快把它带过去。早上有课。啊？早上不是下午。礼拜1是下午，那就下午吧。来，把它写一写哦。第7题是到第 n 项。对，它第7题是到第 n 项，所以你那个 sigma k 是从1到 n， 所以你就是等于是把刚才黑板上所写那3个公式，就把它带进去了。只是说你要去整理它最后的结果，那个过程会有点辛苦，因为可能你要去通分要去化解这样。其实这教的差不多了，就是好像大部分的观念概念都已经有。